华语当红硬指标台湾乐队五月天上榜理由，演唱会现场火爆，刘若英返场环节出现成惊喜，综合排名第一位。获得本周华语当红硬指标冠军的，就是在北京举办《捡回珍珠》公益演唱会的五月天。也许是为了呼应演唱会主题，五月天当晚的16首表演歌单中，包括有多首鲜少公开演唱的演唱会遗珠作品。虽然现场歌迷反响依旧火爆，但冷僻的曲目使得全场范围的大合唱明显减少。而除了在开场时以暖场演出登场的同门师弟师妹，婚后久未现身却在返场环节突然出现的表演嘉宾刘若英，成为整场演唱会最大的惊喜。也许是五月天之前冷僻的歌单让现场歌迷实在没有唱过瘾，当刘若英与阿信合唱结束，现场响起她的代表作之一《后来》的前奏时，全场近6000名歌迷不等刘若英开唱就自发的全场合唱起来。歌迷也会唱的歌呀。